香港夫妻移居来台东，指控被公务员骂，要他们滚回去香港。这对夫妻说，近来住家附近在进行道路施工，影响到他们的生活品质，于是他们就向台东建设处处长来陈情。没有想到对方居然说，香港人在台东写什么陈情书，回去香港。这一番话让他们觉得被歧视，决定要提告。不过对此，建设处长也出面反驳，表示是这对夫妻一直拿台湾跟香港的制度来做比较，并且他自己也没有说出要他们回香港这番话。按您提告，来到台东地检署，气氛按您提告，这对香港胡姓夫妻不满自己移居来台，却遭公务人员辱骂，回去香港。他在10月21号早上的时候叫我们滚回香港去，他所说的非常有问题。口中的他就是台东建设处长胡先生，透露导火线是因为住家附近进行水防道路施工，严重影响居民生活品质。自己和李明挂起布条抗议，还准备陈情书向处长陈情，不料对方说陈情书不代表全数居民。自己接着提问，可以向政府提告吗？处长却怒呛香港人在台东写什么陈情书，滚回去香港骂你们政府，让他当场傻眼，认为备受歧视。我讲的就是说啊，你一直讲香港，香港，香港，那你敢对香港、对大陆敢这样吗？就纯粹从头到尾就这句。没有骂他滚回去啊，滚回去是您才能加的啊。面对指控，处长亲上火线反驳，是香港夫妻一直拿两地制度比较，双方各说各话，未来得对簿公堂，看看法官如何裁定。这里有台东报道。